这一节课社长着重的话来讲一下这个项目的玩法和变现的方式。首先我们来说这个项目的玩法，主要是利用小红书、抖音、快手这3个平台，我们去进行我们的内容的发放，我们来进行我们内容的发布。发布的话有2种形式，第一种呢是利用图文，就是图片和文案搭配的方式来进行发布。相当于我们在小红书、抖音里面可以看到的一种什么样的情况呢？就是第一张是图片，对吧？就是你吸引人的一个主图，那么这个主图就是我们刚才 AI 创作出来的这个图片。那么后面是什么呢？后面紧接着就是我们的文案，比如说第一个跑步不累的秘密，对吧？我坚持健身了30年，这就是我运动的原因。包括你长期运动你身体的变化等等这一些之类的，比较吸引人健康类型的一个文案呢，跟在图片的后面，这个叫图文的形式进行发布。那么还有一种玩法呢，是将图片制作成卡点的视频，或者说加上文案配音的视频，这个的话是需要使用剪映去制作。这一种视频创作的方式的话呢，也是非常简单的，大家可以自行尝试一下去操作。但是社长对于这个课程的分享，主要建议的话呢，还是图文。因为什么呢？首先，小红书是更适合图文，抖音和快手呢这2个平台目前图文的一个流量，推送也是非常多的，所以说图文这一块，而且它还简单，你只需要搭配好你的主题色彩和你的一个文案框架等等这些，把最简单的基础搭配好了之后，你去做的话，你只需要把自己的图片和文案做一个精细化的处理就可以了。视频的话，相当来说还是需要有一定的基础，你想要把它做得好看，想要平台给你推送更多的流量的话，你视频内容的丰富性还是需要更多的，所以说这个基础会稍微强一点。那么有不懂的话，可以关注一下社长的公众号和微信，有问题社长可以随时给大家来进行解答。那么我们接下来讲的呢是这个项目的变现方式了。变现的话，这个非常简单，这个变现方式其实可以不用太多的去说，因为第一个带货就是短视频带货，开通小黄车直接挂，对吧？在你的视频链接不管是小红书、快手还是抖音，都可以在你的作品内容下面去带一个小黄车的一个链接，直接可以进行带货。那么第二个呢，就是直播带货。直播带货的话，它是需要一定的门槛的，它有一定的硬性的要求，比如说你的直播间，对吧？比如说你的产品的搭建，比如说你产品的价格等等这一些细节之类的。如果不是专业选手的话，社长还是不建议去做直播带货。虽然说它的流量很大，它的利润空间很大，它的变现的话会更快，但是社长的话，还是推荐新手小白利用短视频带货，专业型选手呢用直播。然后私域这一块的话，不管你是专业还是不专业，都是可以做的。为什么呢？因为你只需要把你吸引来的人群转换到你自己的私人领域上面去就可以了。它里面的变现的话，你比如说包括养生，对吧？比如说保健，比如说线下社区等等这一些，我们都是可以去做的。因为私域这一块的变现的方式和渠道太多了，对吧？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去进行一个私域流量转化的一个演变嘛，好吧？今天的课程分享就到这里。重点呢去讲的话，我们还是要在图片，在我们的绘画软件上面去下功夫，然后去文案上面去花一点心思。实际上来说，我们只需要做好我们该做的，任何项目呢都是不难的，而且这个项目目前在市场上面做的人确实是不多，包括你去搜同行的案例，你想去找一下，有哪些人在做这个项目，你去搜关键词，能够出来的案例是非常少的。所以说这个时候入场呢，是非常好的，只要你能够坚持把这个项目做下去，那么未来风口这个项目你是绝对能够抓得住的。